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2月26号。昨天视频是在跟朋友们聊到，比特币市场它是存在华夏的24节气自然现象。这两次高点，一个是在雨水，还有一个是在立春的高位，来了一个中线的转折。很多朋友也是不信这一个东西哦。当然，信或不信，只是你研究的没有深入。你如果去研究，我的一个观点是玄学也好，或者是这个市场。它其实就是存在一个自然现象。那自然现象是什么东西？它就是数学里面的一个统计学。我想跟大家讲一下69000的高位，这里面有没有存在一个自然现象？浪形是1、2、3、4、5，末端这边也是有一个1、2、3、4、5的一个浪形。那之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我们可以看一下，从这边低点开始，它如果这边三浪或者是这个高点，它这一个上升的转折。从这一个9月份的低位，你再去观察一下这里面的时间序列是不是有重叠的地方？它0.382的位置是不是在这一个次高点的末端一个中线的转折？0.618的位置是不是就是69000这一根最大的一根上涨的高位，而且是在立冬的位置？24节气有没有跟这一个黄金序列是在重合？那或者是跌下来以后，我们可以观察一下1倍的位置没有大概率的命中哦。然后1.382的位置是不是在这一个整理区间，也是一个崩盘的一根转折？然后1.618的位置是不是就是在3万附近的低档转折？而且它附近也是一个大盘的一个时间窗口，就是2022年的3月份。所以这个东西看个人信或不信，你如果认真去研究，你会发现它跟很多数学的原理是有很多相似之处，包括一些国外的占星学，或者是国内的一些什么紫微斗数啊，或者是你如果真的去研究，其实数学里面的很多公式会走火入魔，包括那个什么勾股定理，你有可能都会用到，在这里面去计算点位啊。那我以前不是有跟大家聊过，我经常有时候会在计算江恩的一个点位，后面我有时间到时候给大家观察观察，能不能计算一些短线的点位。不过今天视频的重点不是在聊这一个比特币哦。昨天不是有跟大家讲，我个人看程序的单子是又开了一笔狗狗币的多单，昨天是开在0.08附近，但是也还没有平仓哦。包括早上4点的时候破这个位置的时候也是继续加仓。那等一下再来跟大家聊一下狗狗币，如果有做对的朋友，这几天看程序在交易，你什么时候要做一些短线平仓的动作？等一下再来跟大家聊一下怎么看比特币来做这一个狗狗币。很多朋友也是搞不明白为什么经常是输钱，其实很大的原因就是你下跌的时候不去跟盘。因为我有发现一些现象，很多朋友看到跌的时候他就不去关注了，然后涨的时候又开始回来跟踪了，就类似之前在15K 的底部天天在苦口婆心希望朋友们去抄底比特币，或者是跌到2万的时候也是在苦口婆心建议朋友们去买比特币，从2万开始慢慢抄。所以你输钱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下跌市场你没有去跟踪，等到上涨起来的时候听到消息的时候才开始要进来，你有可能就会遇到一个坑哦。那等下来跟大家聊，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或者有用我们链接注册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交易量达到的情况下，可以直接联系我们，帮你拉进 VIP 组。我们可以先观察一下狗狗币日线的整个形态哦。早上这个低点它是破了前面的这个低点，而且日线里面现在是有一个指标的背离，不光是 KD 指标是在背离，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这一个黄色的值明显是高于上一次这一个低点这一个黄色的值，所以短线不光是 KD 在背离， MACD 也是在背离。那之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 MACD 如果日线它这种鸭子张嘴的时候，这边是一个鸭头哦，你可以明显观察一下，这是一个鸭头的眼睛，然后它在这个位置嘴巴张开，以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有可能会放个10根左右，大致有可能就是一个极限。其实在5根左右的时候，你尽量就观察，有可能会有低点的位置就会有背离哦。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当你判断比特币整个中线，之前在高位的时候有跟大家讲到，它4个小时里面有一些空方的败象，包括量价也不太漂亮，所以这一波压回来的时候，其实都已经来到我个人判断的这个2万3的支撑位。我的观点是不应该不跟盘哦，因为比特币其实整个趋势就是这样子。
它是向上的一个结构，整个中长线。但是中线我已经跟大家讲了，我估计有可能这边会整理很长一段时间，然后它现在也没有在收盘的时候有效跌破这个23000啊，我已经讲了几天，如果要跌破，它必须要收盘时候跌破，就算收盘跌破，有可能会再大崩嘛。很多人是又在讲了比特币又要去15000啊，甚至12000。我的观点是，它其实就是在这个大区间震荡。那既然是在大区间震荡，你就尽量观察，有区间高点的时候不要追，低档的时候其实尽量短线一定要跟盘，不跟盘就是你输钱的原因。等到它起来的时候，很多人就是这样子，上涨起来的时候。想着要不要追，跌下去的时候又不关注了，然后上涨上去的时候又想着要不要追，然后跌下来的时候又开始不关注了。散户就是这样子啊，你可以问问自己的心态，你是不是这样子来操作的？这样子就全部乱掉了，你在做追涨杀跌的动作。那我想跟大家讲一下，其实狗狗币还有一些原因，如果这2天有利润的情况下，在哪一个位置你要偏其实4个小时它现在是有一个很明显的通道在这个位置啊。感觉是有一个通道在这个位置啊，就是这个通道下沿的位置该买也可以买啊，包括这个低点早上4点破的时候，它其实短线也是指标里面有背离，而且 MACD 我们也可以观察一下，已经是放了几根都不知道了，买对的情况下都已经38根了。那我的观点是，你如果要平仓的动作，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布林线啊，因为我等下可能也要看它，如果还有高点的话，布林线接近中轨附近，看要不要平仓一部分。你可以观察一下，如果接近这个位置的时候，其实中轨也是上一次4个小时里面这个低档的位置，有一个压力区，到时候你看要不要做一些短线平仓的动作，但是也要留一部分哦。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比特币啊，比特币还是一样，就是你跌的时候尽量要每天去跟踪啊，因为有可能遇到某一个支撑位的位置，它不排除可能这个位置就会有短线的一些低档的买点。包括现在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刚刚收盘已经是出来了，它价格是还是在23000上方，然后昨天这一个下影线的低点，其实还有一些指标我们可以参考一下，比如说 MACD 日线，它其实都还在这一个零轴上方啊，只是目前不好的一点是日线它是在放红柱。那另外我想再跟大家聊一下，比如说这个位置还有哪一些支撑位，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就去年9月份的这个高点，这边的一个收盘跟开盘价附近，昨天不是有跟大家讲到，有可能还是在区间震荡。那这一个整理的区间，如果我们从这一个高点的收盘跟开盘附近拉一条直线过去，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其实就是上一次这边连续1月份涨到2月初的时候，这个高位它这边是有一个箱体，有可能也不排除整个中线，我的观点就类似昨天跟大家讲的，不排除有可能还是在这个箱体里面，上去是陷阱，下去也是陷阱。我的观点还是不变，我们尽量观察$23000就这个位置，收盘会不会有效给跌破？破下去也不一定可能会大跌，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4个小时，其实也可以观察一下 MACD 指标，它这里面有一个很明显的柱状是在收缩的结构所以今天早上打出那一个破23000的下影线的低点，也是很短的一个短线的一个买点，所以我也是在看比特币既然是这样子的一个结构，我的观点是狗狗币有做对，你可以留一部分等看有没有在布林线中轨的位置，到时候看要不要做平仓，因为比特币目前的4个小时也是在柱状背离的结构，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操盘方法。那我们可以看一下4个小时的收盘，刚刚也是收了一个吞噬而且已经连续几个下影线。那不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的布林线有可能如果是能来到这个中轨的位置，也是一个短线的一个平仓点。当然我没有再搞比特币的短线另外我们再来观察一下这个以太坊，想跟大家聊一下。其实下去昨天也是有跟大家讲到，你不然再观察，如果是还有来到这个1500，我的观点是也可以选择继续买，因为当时 FTX 交易所崩盘之前，它这边是有一个正 N 型就这个低点跌破的时候，下面画了一个矩形上去，既然突破了这个 N 型的低档位置，就说明这个位置下去全部都是在挖坑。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已经支撑了一次，
其实这个下影线的位置，还有包括这个下影线，都是在撑这一个正 N 型的一个低打，包括上一次这个位置1500也是在测这个位置啊。整个中线有可能还是在这个区间震荡，因为比特币我估计可能会整理很长一段时间。最后还是一样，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